猫哥，猫哥，嗯，干啥？那母老虎又来找你了，赶他走啊！他太凶了，我不敢啊！哼，看什么呢你啊？我想做一只啦啦啦啦啦啦的猫咪，可以随心所欲被你拥抱在怀里。你瞅瞅你那个样，哟，这羡慕人家都羡慕哭了呀！哎，你真的是没出息啊！让你哭，让你哭。喂，猫肉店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哟，饿了呀？嗯，饿了。去，把它捡回来，咱们就吃饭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咋了这是？吃饭去啊？哎呦我的妈！猫哥，来。袜子给我脱了，利索点，我脚臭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也想尝尝？看脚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个胆子是越来越大了，哼！万一那个门要是往回走，你掉下来，我可救不了你了。嗯。你瞅瞅你那个傻样，往哪儿看呢？往这儿看，有狗粮吃。嗯，一看狗粮，眼都直了。来，吃狗粮，吃不到，杀狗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咬了，嗯，去把这些脏衣服给我收拾收拾，拿去洗了。哼，整天把家里搞得脏兮兮的，你等会儿看我怎么收拾。哼，哥哥，嗯，你看这是什么？给我，给我。你只要帮我把那堆脏衣服给洗了，这个就是你的了。这就是我养毛孩子的秘密武器——碧浪抑菌凝珠。一颗就有洁净、抑菌、防异味三大功能，也不用剪，抛一颗就洗干净一堆衣服。狗哥再给我捣乱也不用怕。狗哥说话算话。嗯，你不是喜欢咬我的袜子吗？都给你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狗哥别客气，加油。还敢在我面前秀恩爱，你们俩是不想好了是吧？行，我看这天气也热起来了，是时候啊，给你理个发，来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看看他。嗯？还爱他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看好了，选中了就是你的。左右左右。啊？自己选，交给我喽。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真是笨死了你，笨死了！你吃青菜。哎呦，吃个青菜还嫌丢人呢？我不看你。小黑来一起玩啊。嗯，你对大黄好一点，这可不是你的地盘。哼，大黄，你给我好好教育教育他。来，跟我出来。你看看是谁的地盘，这么大劲，还叫还叫，去咬他。哎呦我的妈！跪下，跪下，这么大个劲，别咬，能耐。哈哥，
嗯，看你每天拆家这么辛苦，给你介绍个小母狗。哦。行了行了，快点，人家等着你呢。猫哥，嗯，大橘又来找你了。吓我！没骗你，那。哎呦我的妈！往哪跑啊你？哟，这装的还挺像啊！啊，别装了。嗯，走了？没走，人家还等着你呢。哎。What？ 狗哥，狗哥，杀狗！他睡着了。Mm-hmm.